22 rescuers of Shenzhen Rescue Volunteers Federation returned to South China Shenzhen Sunday night after completing 11 days of rescue works in Turkey. The rescuers were sent to quick hit regions in Turkey on February 8th and 9th. The team spared no efforts to search for quick survivors and help rescue 3 trapped people. 我们在那边主要的工作呢是进行一些生命的拯救，因为地震发生以后，很多人被埋压受困。那我们最主要的是利用一些我们的先进的一些生命探测的仪器，然后进行生命检测，看现场有没有受困者有生命迹象呢，尽快拯救出来。我们也利用了一些地震救援的技术啊，破拆啊，还有一些包括配合当地的一些机械呢挖掘啊，一起来很小心的来这个拯救这个受困者。就我们在当地呢还配合了当地的灾害和应急管理部门，包括联合国，进行了一些灾害的一些评估，把这个数据呢转发给他们，可以尽快的给予这个灾民最需要的一些帮助。我们有一个作业点，有其他的土耳其当地的政府，还有其他一些志愿者，那他们对我们的一个工作的话，就是非常的信任。在现场的时候，那接下来的这个营救工作和一个指挥协调的一个工作，大家就是推举由我们这个队伍来担任，感觉到也是很自豪。